Thank you.
简单的生活解决方案，简单的只需通过一个滤水机，没有异味，没有化学作用，因为就只是用水。通过世界首创的生命水加活氧两大科技，它可去除大多数的异味和细菌，它可以净化蔬果上的农药，令食物更安全食用。从厨房用具到婴儿产品，都能用它来清洗和消毒，消除食物、双手、餐具中难闻的异味。Nash Puzzle 荣获两项世界级发明大奖，让您更安全使用活样。Nash， 让水回归纯净、简单与安全。Nash Puzzle is good。Hello， 大家中午好，大家下午好。对，我是 Jonas， 我是 Lim， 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 Nash 直播室哦。所以大家可以留守我们的两点啊，因为我们准时会在两点就开播咯。对，所以我们的 Sophia Hello， Hello， 你好啊，当 C 位 ，Hello， 你好，恭喜你哦，昨天有赢取了我们的这个 e-voucher 哦，当 C 位你好。是的，还有 CC Hello， 你好。Hello， 大家中午好。那么大家还没有帮我们分享出去的观众朋友们哦，大家可以帮忙我们分享出去哦，让更多的朋友们可以来到我们的这个直播室。对，把那么好看的直播呢，可以学习到的东西一起跟大家分享出去。是的 ，Summer On， 你好 ，Summer On， 午安。Hello， Brian Tan， Hello， Nicole Chu， 中午好 ，Nicole Chu。大家有吃过午餐的吗？有吃过可以留言吃过咯，还是刚刚才睡醒的观众朋友们也可以让我们知道哦。对，还有 Jessica， Hello。 莫奇伟，下午好。对 Jennifer， Hello。 Hello， 中午好，大家中午好。
好，那么我们就开始我们的直播啦。是的，非常谢谢大家耐心的一个等候哦。对，所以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 Nash 直播室嘛。我是 Jonas， 我是 Lim， 给生命一个机会和 Nash 生命水，所以非常非常感恩哦，大家来到我们的这个直播室嘛。那今天的话呢，我们会和大家分享什么东西呢？对，因为在昨天哦，如果有看过我们的这个直播的观众朋友们，那你就知道，诶，昨天我们有教了一个七分钟，如何在七分钟里面呢，做出一个是不用插电，也是免开火的一个料理，那它是属于一个正餐嘛，那午餐也可以啊，早餐也可以啊。那么今天的话呢，我们会教大家做什么样的一个食谱呢？那大家就要留守我们的这个直播哦。那今天的这一个食谱是跟昨天是有点不一样，所以如果大家有想要看回那个正餐的话呢，你们可以看回我们昨天的这个直播，这直播嘛，啊哈。所以同样的嘛，我们还是会介绍一些大家一个最新时代的一个高科技的一个东西哦。对，因为相信今天是星期天嘛，对吗？礼拜天就是可能大家都没有做工啊。其实很有感觉什么，通常礼拜天啊，可能我们一些父亲啊，还是我们一些男生啊，最喜欢就是什么，就是下午的时候我们喜欢冲茶来喝。哦，对，比较泡茶。对，因为礼拜天比较放松，就是休息的时候。是的。可是冲茶泡茶，我们就知道要煮那个烧水嘛。对。可是一般上通常大家都一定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冲茶的时候，是的，煮沸了那个水。OK， 我们冲茶。可是冲茶我们会慢慢享受，所以你喝一段时间过呢，你想要再加热水的时候，就会发现到那个热水不烧了。哦、对，所以变成我们要加那个热水，我们又要再去煮它。煮过那个茶。对，变成那个喝茶，你单煮那个烧水的时候，你就觉得很像很麻烦，一直煮。因为一般上泡茶的话很多一些观众的朋友们，他们都是会有几轮嘛，泡可能3轮到4轮嘛。对。那你每3轮到4轮，你就要去泡一次那个热水，那真的是非常的麻烦。因为只要不够热的话，那个茶的味道就不会出来了。是的。对，又或者可能说，我们一些父母的一些家长嘛，对小孩子是最有感觉的，因为小孩子早上可能说去上学的时候啊，是会泡一些奶酪啊、牛奶啊这些来喝。对，有时一不注意，因为赶时间嘛，可能我们要去上班，我们煮沸了那个热水呢，就冲冲茶就放在那边就给他们喝。可是他们一般上哦，可能赶时间还是没有注意的时候，他们喝他们会烫到嘴巴，对，会说很烫啊，很烧啊，然后又一直等。所以这时候可以大家想象一下，如果我们可以把那个温度调好，或者就说那个热水一按就有，不需要花时间去煮的话，那就很方便哦。对，所以我们就会给大家介绍一个这样的东西给大家。是，这一个到底是什么好康呢？待会我们会再跟大家分享。对，因为其实我也知道说，好像我以前我小的时候啊，那一般上早上起来，我看我妈妈泡牛奶也好，还是泡白露也好，他们是怎么做的？他们就是掺来掺去的，掺一下这个温度，掺了烧水过后，然后还要掺冷水，不需要掺来掺去，太冷的话我们又不喜欢喝。对，所以它是相当麻烦的一件事情嘛。那如果大家拥有这一台机器的话呢，它可以帮你解决掉这一些以上的问题嘛。好，那么一个好的直播，一个好这么好的一个分享嘛，大家记得帮我们分享到各大的一个组群去，或者是分享出去，让你更多的朋友们啊，跟家人们啊，一起能够来到我们的 Nash 直播室和我们一起做学习嘛。那么今天的话呢，假如大家分享出去会有什么礼物可以拿得到呢？对，所以我们同样的，今天只要大家有 like 我们的 page， 跟把这个这样好的直播分享出去呢，我们将会选出3个幸运儿嘛，我们将会送出价值高达50块钱的e-voucher给大家。对，所以是价值，大家要听清楚哦，是价值高达50令吉的哦，一个e-voucher哦。所以这个e-voucher的话呢，大家就可以用在我们的任何的产品或者是服务上都可以哦。好，那么先看一下，哇，我们的汤西位已经分享出去了。对，刚才我刚一开始前面就有些人好快啊，汤西位啊 ，Oliver Chong 啊，你好 ，Oliver Chong， 哇，你也分享出去了，真的是非常谢谢大家的支持哦，大家的帮忙哦。哎 ，Wendy Lin 分享出去了，好，真的是谢谢大家。我们的 Summer On 有说，真的是超级麻烦。对的，假如是用回原有的一些方式来煮热水的话呢，它是真的是很麻烦。那他们一说有说，泡茶的话呢，其实温度是相当的重要哦。会喝茶的人都一定很讲究那个温度，因为像有一些茶哦，它不同的茶叶它有不同的一个温度哦。对啊，那这些温度要怎么去处理呢？大家留守我们的直播，我们会分享一个好康给大家知道哦。那什么有说，温度不对的话呢，茶的味道呢，那它也是会跟着变的。好，那么接下来大家要如何能够赢取我们的这一个e-voucher呢？来，我先教大家要如何能够正确的分享出去，而且有机会能够参与我们的这个幸运的这个抽奖哦。
好，那么大家的话呢，首先有三个步骤啊，大家要记得有三个步骤必须要做的 ，OK？ 那么第一个步骤是什么呢？大家记得要去 like 我们的 Nash Facebook page， 所以大家要听清楚啊，一定要 like 我们的 Nash Facebook page。那么的话呢，我们过后抽到你的话，我们会去做检查的。好，那么第二个的话呢，大家就要分享出去了。大家有没有看到一个 share 的 button？ 只要大家点击这个 share 的 button 呢，它会有一个白色的小框框跳出来，这个时候你就按 write post 了。OK， 所以这边你要注意的第二个东西是要写着 public 的，不可以写着 private 哦，是要公开的。那么你就按 post 出去就可以了，这样子就成功公开分享出去了。好，那么接下来的话呢，大家就要tag 三位朋友进来我们的这一个直播间。那怎么 tag 呢？很简单，大家要选择这一个符号哦 ，alliance 的这一个符号，那大家就可以开始选择你朋友的名字啦。比如说我想要 tag 我的朋友，哎，麦克唱，我就选麦克唱。然后你可以选三个朋友，一定要选三个朋友哦。选完了过后呢，大家就按 send 啊，就按 send 出去，就成功分享出去了。那么成功分享出去的观众朋友们有没有看到你们的名字上面会有一个 sharer 的？这个就是成功分享出去了。好，就是这么的简单，三个步骤，大家就会有机会能够赢取我们的这个e voucher啦，就是这么的简单。对，而且除此之外嘛，就是说今天哦，同样的就是只要我们的直播啊，为什么要带大家 share 出去？因为只要直播超过150个人，我们就会加码、哦、就会加码，加什么？对，只要直播超过150个人，我们再送多一个东西给大家、哦、对，我们就会送出这一个养生石头锅。哇，大家有没有想要得到？如果想要得到的朋友、哦、大家可以留言给我们、啊、留言666给我们知道嘛，那你想要得到嘛，那大家我们会教大家如何能够赢取这一个石头锅嘛。对、嗯、而且这个石头锅是跟外面比较不一样的，是的，所以首先、哦、它是一个不粘锅来的。对， OK，不粘锅最好的好处就是你今天你煮什么东西你都可以很健康。对，因为比如说像好像那个小焖哦，三焖鱼哦，它本身是有很多脂肪的。对，所以通常如果你是用那种白杠的话呢，它有一个麻烦是你要放油下去啊，所以这种的话呢，它是非常的养生，因为你不需要放太多的油，甚至说你在煎三文鱼的时候，你根本都不用放油，它都能够煎出非常美味的三文鱼。对，而且最主要是它的传热是非常快的，就是一般上焖肉，一般上大家要焖的比较软，都是花上一个小时甚至到一个小时半的时间。是的，因为这个传热很快，所以大概只是一个45分钟就可以把那个肉焖的比较软，而且最重要是它是两用的。就是无论你家是用 gas 啊、还是用 induction cooker 啊，都可以使用。是的，所以它都很节省大家时间。所以这么好的一个石头锅，大家记得帮我们分享到各大组群嘛。所以我们只要直播间一到达一个150个人的话呢，我们就会将这石头锅送出去啦。就是这么的简单。好、好，那么今天的话呢，刚才我们有谈到嘛，我们有一个好康要介绍给大家。那这个好康是什么呢？相信假如昨天你有看过我们直播室的话呢，啊，那么你就知道了。那我先给大家新来的一些观众朋友们知道一下。那一般上哦，像旧有的方式啊，它到底是要怎么去煮这个热水的啊？就比如说像我们的旧有的方式，第一个方式就这样子，最传统的就是一般上大家就会使用这个，因为煮烧水哦，它有一个净化史嘛。这个算是最原始的一个方法哦，更加原始就是你要用柴来烧了，还不是已经那个已经是没有人在用了嘛，对对对，可能有一些阿妈还有在用啊。那么一般上的家庭可能他会选择用这一种的kettle 啦，来煮这个煮沸这个热水哦。所以像这种 kettle 的话呢，一般上对女性来说，或者是哦对一些老人家来说，它是相当的麻烦的。为什么？因为它本身啊，你还没有装水啊，它本身已经是很重了。再加上你装满水过后呢，你的水在沸腾的时候，它的外表是热的，它的外表是很热的。所以这时候一般上像女性或者是像小孩子，他们可能老人家都好，他们的手比较没有力的时候啊，他们在倒这个热水的时候啊，他们就很挑战，对，会不小心烫到啦 像这种情况会发生。那么最重要的是啊，像一些老人家，他们可能会记性比较不好哦，对啊，不要讲老人家，现在的年轻人他都有时候都会健忘。所以如果你家里面用这 gas 炉的话呢，它就很非常的危险了、因为有时候我们忘记会关那个煤气啊。所以它是一个相当危险的，所以这种是属于比较旧有的方式的。那么我们的线上观众朋友们哦，谁还有用这种方式来泡热水的啊？那你可以留言让我们知道嘛。那等一下我们会有什么好康会介绍给大家呢？大家就要留守我们的直播啦。好，那么这一个是比较属于原始的嘛。那么开始慢慢就进化了。进化到怎么样呢？就是进化成我们的这一种啊，对，这个就是 thermal pot 嘛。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很像这种 electric kettle 嘛，这两个都是比较属于是用电的。对，用电的。近期基本上大家可能会选择用这类型的比较多。
可是如果你是有用过这类型的pod 的话，你一定会觉得很麻烦，是什么？嗯，最重要就在清洗的部分。是，比如说像这种thermal pod， 它是用电子在里面的哈，所以最主要是它的钉在里面的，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哦。对对，因为我们最麻烦的就是什么？是就是它里面的钉你要做清洗。是的，因为我们知道有装凉水，用久它一定会肮脏。对，所以我们做清洗，可是这个是电子的，所以变成清洗的时候，大家就要很注意啦，要很小心啦。好像昨天我们的观众朋友哦，有一些他有分享啊，像这种 thermos pot 也好，或者是这种 kettle 或者是这些都好哦，它用久了过后，它表层上它好像有一层白白的，白白的那个其实是一个矿物质啦，就水本身它有矿物质，当它沸腾过后，它会粘在那些旁边，你很难去做清洗的。对，然后那么接下来的话呢，像这一种的话，它有一个麻烦是什么？通常它的温度哦，它会有一个 reboil 的，所以大家会看到哦，会发现到说，像这些 thermos pot 来讲的话呢，一开头它是一个98度的，所以98度它会慢慢掉那个温度，掉到最后的时候它有一个 reboil 的 button 给你，你就必须要按 reboil 了，它就会开始重新又再翻煮。啊，像这种千滚水的话，我们也知道说它对我们的健康不是很好啦。对啊，所以很多人的话呢，他的家里就开始用这种像这种 electric 的 kettle。那么这种 electric kettle 的话呢，它还有一个问题哦，比较麻烦的问题哦，是怎样？大家可以看到里面哦，它有一个垫圈嘛。对啊，所以这种垫圈的话，清洗真的是非常的麻烦了、啊，尤其是像肥皂啊，你很难做清洗的。那么而且的话呢，像这种 electric kettle， 很多市面上哦，他们卖的是属于什么？像这种塑胶的那种材质，所以你用来煮这个热水的话呢，沸腾这个热水，它也是相当的一个不好了。所以建议大家说，你可以的话，你就用这种白杠的材质，然后甚至说它的下面都会有可能一个小洞洞啦，所以你要做清洗啊，这些要小心。它真的是很麻烦去做使用，所以这种的话呢，它就属于是我们的一个进化史哦，一个人类都有自己的进化史嘛，所以这个科技也有它一个进化史的，慢慢进化，对，慢慢的进化到这一种electric 的一种 thermos pot 哦，这种 kettle 哦。好，那么我们先来看一下大家的一个留言啊，哇，很多人都会留言666啊，大家都非常的想要拿到我们的这一个石头宝嘛，所以大家新来的刚刚进来的观众朋友们哦，大家可以的话尽量把我们分享出去哦，所以有三个步骤，你今天会有机会能够赢取我们这一个高达50零级的医保车，所以只有这三个步骤，怎么做呢？很简单，第一 ，like 我们的 Facebook page。第二，你要分享，公开分享出去。第三个，只要在你在留言里面有 tag 三位朋友的话呢，我们小编就把你的名字记录在里面。我们最后尾声的时候，我们去抽取幸运人啊，你就有机会赢取这个医保车啦。好，那么。所以阿传就有说，所以天串的话有说，对，要包水，而且加上还要看火，对，很麻烦的。如果你是一个很忙的人的话，你就会忽略掉这个东西，变成可能会导致 low gas 啊等等的突发状况发生了，变成很担心这样。所以 Summer On 有说，他的外婆就是用这像这一种的非常很麻烦哦去做清洗哦，是的，是的。所以非常谢谢啊，有帮我们分享出去的朋友们呢，真的是非常谢谢啊。然后西西就有说，像这种旧款的话哦，它是非常非常的吃电的，对的，尤其是这一种啊，是这种它的烧水其实是24小时要开着电的，是的，变成它的水滚了又滚，然后它的电就是一直在跑，就真的是很浪费那个电。对。对，所以 Lim Darren， Hello Lim Darren 啊，非常谢谢你，欢迎你来到我们的 Next 博士啊，所以还有分享666啊，不过 Alison 也是说66，对的。好，那么现在的话呢，我们有什么样的一个好康要介绍给大家呢？有没有看到我们的这个直播间整个设计，有，对，就是有多了这两个东西哦，所以大家会发现到哦，像这种旧有的方式啊，只要你摆在这个 Instant Hot Water 的旁边哦，你就会看到它有个区别。什么区别的话呢？像这一个的话呢，我们今天会隆重向大家介绍哦，这个就是我们一个新时代的一个三秒速热机哦。好像以前很早期的时候，我们是用什么？用可能电话亭啊来打电话啊，像我爸爸在追我妈妈的时候，他就是用电话亭来打电话。像你有没有试过？没有，我还年轻，没有试过。对，因为像这种的话，现在是属于一个科技时代嘛，像这种最古老的一个方式的话呢，那么你以现在的科技，它就可以很方便、很简单的去解决掉大家的以上的问题。对，好，那么今天的话呢，我们就会介绍这一个给大家知道，所以大家可以看得到哦，我把它摆在旁边哦，那你就可以感觉到，它到底跟这一个有什么的一个区别嘛？对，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首先就是这个外观嘛，
因为这个是我们所谓的就是新时代的科技，它就是我们的三秒速热机嘛。是，对，所以它比较不一样。首先是它的外形是非常时尚的，就是它已经取代了过去这种比较传统的这种热水机，尤其是像你放这种哦，比较呆狗的哦，更加长，放在它的旁边哦，它就是这样子。对，所以你看，慢慢的进步啊，到这种是非常时尚的。而且最主要哦，这个的设计的话呢，它是可以移动式的哦。对，因为比如说我们用烧水的地方，比如说像这些，我们用到烧水一定是去到厨房，是去到厨房啊，干厨房这些。可是这台机不一样，对，这台机你不只是可以放在厨房，你可以放在干厨房啊、客厅啊、房间啊，甚至是如果一些office 是，对，他们可以放在他们自己的 office 上面吧。因为尤其是像房间哦，这些地方哦，通常我们是比较有一个问题是水源的问题啦。一般上你房间很少会说有装，除了厕所以外啦，对，基本上房间你很少会说特地有装个水源在那一边嘛。那么这一台机的话呢，它就是可以放在任何的一个地方，因为它不需要说要借水源的，它非常的方便哦。对，所以大家有看到我们的照片吗？是的，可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照片哦。所以你看到、哦、房间的话啦，其实对于新手妈妈来讲啦， 是最最方便的，因为我们不需要每晚上宝宝要喝奶的时候呢，不需要下去厨房啊、楼下拿水，在房间你就可以马上靠你的烧水马上出来哦，所以不需要走来走去，所以放在房间也很好看，因为它很小架。对啊，再来就是厨房啦，厨房也是就是非常的漂亮，因为厨房我们是放最多东西的地方，什么机器都有，所以这个机器就刚好不会碍你的位置，甚至是办公室。嗯啊、办公室来说的话呢，你不一定是要放在你的 pantry， OK，、oh, OK， 你放在招待顾客的房间啊，工作室啊，像 meeting room 啦， meeting room、啊、meeting room 这些都可以放，因为 meeting room 一般是要冲咖啡嘛、嗯、你要跑出去 pantry 就有麻烦，对，在 meeting room 也泡咖啡，这些就是很方便。要不然就是可能一些他们做做一些民宿啊、酒店等等的话呢，他都会非常时尚。是的，因为晚上酒店他们用很多是那种 electric kettle， 对，尤其是像塑料的、啊、你去酒店基本上你一定看到塑料的所以有时我们看到的时候就很担心，就不敢去用，就觉得很肮脏。对，尤其是我还记得有一次我、哦、去Europe 旅游的时候、哦啊、他们有甚至有些他们是把 electric kettle 是收起来的。对，因为什么？因为他们遇到太多像类似这样子的情况了，不懂他们放坏坏、啊、对放什么东西进去里面去煮啊那种啊，所以他很难去控制嘛。所以像这种的话呢，假如你是做商业也好，你要用来做商业的用途，或者是你想要放在住家也好，还是你要做成一个放在民宿，这些全部通通它一个机就可以解决掉你这一些的烦恼啦。对啊，它就是这么的简单。对，好，那么这个速热机的话呢，它本身是有什么功能呢、啊、我们有讲到嘛，它是一个新时代的三秒的速热机嘛，所以这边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哦，它很简单的去使用的。假如你要用到热水的话呢，很简单，你只需要 unlock 掉这个 button， 按它罢了。它只需要大概多久的时间呢？我们有跟大家讲了嘛，它是三秒嘛，有没有看到它已经出来了，它已经是烧水了，就是这么的快，这么的快速啊。我再示范多一次给大家知道啊，啊，这一台机里面呢、啊、它主要是没有当地的，它没有纯水，没有在里面煮啊，啊，它没有当地的设计的、啊、所以当你要用到烧水的时候，给大家看一下啊，它的速度到底有多快啊，有没有看到它已经出来了，已经就是98度，已经是烧水了，就是这么的快啊，这么的方便跟简单哦，就是这样子啊，就完成了。好，那么第二个来说的话呢，它本身有什么特别的功能呢？大家可以看得到哦，它后面这边哦会有一个水箱，但是这个水箱哦，它主要不是拿来煮的，它是冷水来的，它主要不是拿来煮，它只是说放水，比如说诶，你今天要放在房间里面，你只需要加满这个水，然后你放进去这房间里面你就可以用了。好，就是这么简单。那我们的这一个设计的话呢，我们有设计一个 handle 哦，在后面这个地方哦。这个 handle 好用是什么？比如说像一些女性或者是小孩子哦，可能你七八岁的孩子的话，通常你叫他们拿两个里德的水壶啊，很难拿的。好，水壶都很难拿了，更何况是像这些当地。所以这个的话呢，我们有做一个 handle， 方便你可以拿。哦，非常的简单，就方便你可以拿，然后你就是这样子放进去就好了。就是这么的简单罢了。哦，所以你装水啊、清洗啊、任何的东西，这个水箱都是非常方便，就不像说诶原始的那一种你要洗都很难洗的。对，因为它里面有很多电子的东西，这个的话呢它是没有的。对，所以你清洗是非常的简单的。而且这个设计是外面完全你找不到的。是的，对，它是属于最新的一个设计跟最新的一个科技嘛。是的，所以这个的话呢，本身的话哦，它是有好，那有一些顾客就问，这样它的水量的话呢，它是要自很像以前外面那种用古老的那种要按这然后才放给它停吗？这个都不需要的。这个它有两个方式哦，它有一个是自动停，另外一个是你要手动停都可以。对，所以自动停的话呢，它本身就有小杯
有中杯、有大杯，给大家做选择啦。所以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比如说你要泡的咖啡是比较小杯的 espresso 这样子的，你就可以用小杯。根据你的喜好，你选了过后呢，你不用在那边看了，不用在那边等了，你可以去做你的东西。你回来过后，它的水就刚刚好了。对，是有小杯、中杯、大杯给大家做选择嘛。那么有些时候，什么时候我们要用到手动的？比如说有时候你要用到一点点的，哎，你可能要吃药。还是你可能要融一些，比如说像一些东西粉状的东西的话呢，可能你要用到一点点的话呢，你用手动也可以。所以我们的这个设计是加了这两个科技在里面哦。对啊，所以它就解决掉你的这些的问题，这些的烦恼。对，好，所以我们读一下 comment 啊。哎，是的，Nicole 就是讲嘛，哎。他很适合给他泡奶给他的儿子哦，半夜睡到红茶茶奶不怕看到手，这是对的。就很多顾客因为晚上我们 baby 哭的时候我们会惊醒一些嘛，因为我们知道他饿了，有时候会很紧张，可是晚上灯都是暗的嘛，就不小心哇你会烫到手啊，倒不好嘞，诶，这架机放在房间就不会。对，而且它是有灯的哦，当你按出水的时候它是有灯的，变成你可以很小心啊，不用怕烫到手这样。你够出算很好嘞，他没有替他的老公叫老公因为有些是用替人啊。对，因为我们真的是有遇过很多顾客哦，他买这台机的原因就是因为这个，他有小孩子有 baby 的，晚上的时候 baby 在半夜一醒的时候，还要喝奶的时候，哇，这个是最头痛的啊！尤其是哎，你工作已经很劳累了，非常的累，你躺下去，然后哎，妈妈们的话呢，她也很辛苦啊，在照顾这个孩子的身上，所以就是你替我，我替你这样子。所以今天你有这台机的话呢，你就不用替来替去哦啊，所以它是非常的简单嘛。对，哦，所以这边也是有一个顾客有说 ，Evin 哦，哎，你用这个热水机很方便，真的是很方便啊，这一台机。对啊 ，Maybell 也是有讲嘛，不用每一次煲一大壶的热水，这是对的，因为你要多少你就按多少罢了。是的，你不用说哎，每一个壶啊，每一大壶都一直煮一直煮一直煮这样，你要多少你按多少而已哦，真的是可以自己选。所以有时候像大家可能工作哦，一个晚上很累了，回到家啊，那可能大家想要泡一杯热咖啡啊，或者是一些热的饮料来提神的话呢，你想到要煮一壶的热水，你就。啊，算了，就不想要再泡了。所以你有这台机的话呢，它就真的是非常的简单，非常的适合大家。对，所以我们有一个 Olivia Chong 就问嘛，请问那么短的时间内可以煮到100度吗？这个问题很好，我们现在就做示范给大家。好，我们就示范给大家。对，因为你看哦，这个机器啦，它虽然是很小架，可是有一个谚语嘛，就是完全形容它的，就是麻雀虽小，五脏俱全嘛。就是它不只是可爱罢了，它还很好用，是因为。它有五大功能在里面，就是你可以选择那个温度，是你可以调温度的。所以打个比如，我们今天我们就准备了四样东西给大家做示范。所以首先我们会把这个温度调成最高，就是98度。是的，为什么我们会选择98度？因为98度其实就是泡茶最好的温度。是啊，如果会喝茶的一定懂，一定是经常不要用100度，因为100度太高了，可能会流失一些茶的营养。其实98度就是非常好，所以我们就准备了茶叶嘛。是的 ，OK， 所以我们做个示范给大家看。所以它大致上要几久呢？比如说我现在我调大杯嘛，它的烧水哦，其实是大概一个3秒钟就可以出来了的。OK， 是的，我就这个解锁就按罢了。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它烧水就马上煮，马上出来，不用像以前啊传统这样子，你要一直去等时间啊，去耗你的时间，不需要，就是你马上按，马上出来罢了。所以我调了98度，这个水是98度的，对，所以泡茶啊什么啊，这些都是非常方便的。所以我们这边有一个观众朋友们哦，他是哎健美，他说很方便哦，喝茶就不用等这个烧水嘛。所以我们甚至昨天有一个顾客他很好笑，还跟我们说，哎，他用过了就回不了头啊，因为当你用过了这么方便的一台机过后，我真的是好像我自己本身的体验哦，是以前刚刚开始的时候 ，Nash 还没有这台机器的时候，通常我们在煮烧水也好啊，这些它真的是相当的麻烦啊，因为你必须要在那边按钮，然后在那边等。然后尤其是在公司的时候，你要等几个人。那么你有这台机的时候，它真的是很方便。你只要用过一次过后，你真的是绝对哦会爱上它，因为太方便了。你随时按，随时就有热水。然后大家如果你很多个人用的话呢，你也不需要再等这个热水。对，所以大家可以看茶就是这样子泡好了。是的，对，所以它是非常快、非常方便的。对，所以变成我们泡了大概茶要给它焖一下嘛。是的啊，所以大家有看到哦，烧水只要很热的话呢，基本上它的那个茶的那个颜色就出来了啊，就是这么的简单就完成了。对啊哈，当然除了98度，它还有其他的温度给大家用。第二个温度呢，其实是很多顾客也是蛮喜欢的，就是我们的85度。是的，85度是做什么？一般上可能你要做一些
一些什么烹饪的一些东西。嗯，对，所以我们今天给大家带来了这个，好像大家假如是煮咖啡也好啊，这些啊你都可以用到85度哦，因为85度的话呢，它不但可以让这个咖啡的味道哦更香以外啦，最重要就是说诶，你不会说太热啊，有时候你太热的时候你就喝不进口嘛。啊，所以我们就给大家示范嘛，现在我们是用85度，这个是什么？这个是一个汤块哦，是一个罗宋汤，他们就是现在你在市场上很多人都会用这种。所以比如晚上我们肚子饿 ,OK, 我们想吃喝一些汤啊什么啊，你就用这个。所以我们现在是85度。所以你就是一个按一个而已，就是一个3秒钟时间。是的。它里面的水喉就会变成85度嘛。对，所以有没有看到它已经开始融化出来了。啊，它就是这么的这么的方便嘛，已经融化出来了齁、哦、就是这么的简单嘛。对。啊。所以它的烧水是非常烧，这就是85度。像这种汤块啊，相信可能大家在家都有自己做啊，自己喝过这样。对，因为最主要如果你用到不够烧的水它就不能溶嘛。对。所以85度其实是溶这些东西啊，是最好的。是最好的。所以很像比如说mushroom soup,也可以。如果它是一个汤块的话呢 啊你也可以就用这个方式去烹饪就可以了。这也是这么的简单。对，所以我们的汤就这样子好了、哦。啊，这边请不到大家喝，所以大家看就好。啊，对， okay, 所以这边回复大家一下哦。这里的话呢，大家有说，哎 ，Wendy 有问到嘛，如何不插电充电的呢？啊，我们的不插电加免开火是等一下的一个料理，我们会教大家如何不插电加免开火来烹饪这个料理。如果是否这个机器的话呢，它需要一个插头的，需要插电的。对，好、哦，嗯，所以接下来的话呢，我们会为大家带来还有什么温度可以选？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是什么？对。这个是我相信可能一些家庭主妇是经常啊，尤其是这种礼拜天不需要太过劳累的时候呢，哎，都会下午会泡这个东西来喝。对，这个是玫瑰花嘛，对，所以大家有没有在家有会花茶的？有会花茶的大家可以留言哦，让我们知道你会花茶。对，玫瑰花本身哦，它是它有一个名称，你知道什么名称吗？什么名称？它是女神茶哦，女神茶。对，为什么？因为玫瑰花本身呢，它对养颜来说是非常非常的好的哦啊，所以我们可以示范给大家看一下。那么玫瑰茶我们要什么温度的？哎，这个就是接下来这个70度，70度是很多女生最喜欢的，因为你泡一些养生品 啊一些保健的东西，对70是最好的，因为它不会流失太多的那些营养。对 okay, 因为像这种花茶、花茶它本身是有一个营养在里面的。它不像我们泡这种中国茶，它不可以用很高的高温去泡的。所以有时候你买回来的那种花茶的话，它假如是有包装的话呢，大家这里分享一个小贴士哦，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包装的后面，因为它会有写说它要需要用到什么的温度。不同的花茶它是要用到不同的温度。那这台机器就非常适合你了，因为它有的选择那一个温度嘛。哦，所以我们的诶，你扣出有说哎，我老公睡到死猪那样，屁都不醒，是时候叫老公买一架了。对，所以因为所以有，我相信有一些女生她都会有一些共鸣哦，真的是叫不醒哦，她是真的不醒还是假的不醒？可能是特地不想醒给你。对，所以为一令就有说，哎，这个机器哦，它非常的节省时间嘛，所以今天是可以把时间买回来的哦。只要你有这个机器的话呢，你就可以省很多很多的时间呐、啊，啊。所以大家可以看到我们花茶就是这样子泡好了，对，就是这么的简单，它就已经泡好了啊、这个就是我们的玫瑰花茶嘛，对啊、所以它是女生们啊，就是平时啊可能下午啊喝这些养生茶的话啦， 对自己的健康跟会晚上睡眠也会睡得比较好一点，是很像看 Kimberly 就有说，诶，这个玫瑰花茶是养颜，哇，你真的很厉害，还有喝花茶的啊，因为有喝花茶就知道的，玫瑰花是养颜的，所以对女性来说是非常非常的好的哦，越喝越漂亮哦，对，加上你又有这台机的话，那就更加的方便嘛，对啊，你也不会说，诶，有很多的烦恼，诶，欧维利亚冲就有说，用手按出来的热水如果用不完呢，用手按出来热水用不完，对，嗯。所以比如说你的意思是什么、你可以解释清楚一点了、我们帮你对帮你做回答。对，如果你讲按不完的话是什么，是流太多的话呢，你按一下它会自己停的。对 对, 对，因为它这个可以手动停的。对，你按一下它可以自己停的、所以我们给大家做另外一个示范嘛，所以刚介绍大家有什么是 ,98, 有 85, 有70度、这些其实在对于我们一些烹饪呢还是养生啊都非常好。那么接下来这个温度哦，就是非常适合什么？适合我们的孩子的，就是40度。40度它是一个温水来的哦，对，它是温水，不烧也不冷。所以一般上可能像刚才讲的早上啊，我们的孩子啊要去读书啊，是的，要泡一些梅洛啊，这些来喝。
太烫他们会烫到嘴巴，还是要一直等，对，你就要铲来铲去，对，所以用40度其实是很适合的，是的，尤其是像一些新手妈妈哦，当你要泡奶的时候那就非常的麻烦了，因为你一直要测试那个温度，尤其是像婴儿啊，因为婴儿的话一般上可能他们的舌头哦比较敏感点啊，不像我们大人这样子哦啊，所以有时候他稍微的比较烫一点就会烫到他的那个舌头，对啊，因为婴儿姐啊，如果他一烫到他的嘴巴的时候非常头痛的，因为你喂他吃什么东西的时候他都会跟你哭，所以你都已经很头痛了啊，对，所以变成40度的话呢，它是温水的，对，要大家泡什么东西马上喝啊，都用这个，所以你泡 Milo 啦，或者是说甚至说你泡任何的东西都好啊啊，它都可以的啊，所以就是这么的简单，大家有没有看到它已经好了，那我们这边有一个稍微搅拌一下就可以了，对，就是这么的简单啊，这样子就完成了，所以大家这一台机器的话呢，你要用什么的温度，用什么样的温度你选择都可以的哦，它是非常的非常的方便的，所以你看哦，它这一台机器哦，你真的是一台机器哦，它就能够解决掉哦你日常里面的你要遇到不同的需要用到不同的温度它都能够解决啊，这边我们是做一个小小的示范呢 啊所以我们用四样东西来呈现这个四个不同的温度，所以只需要这一台机它就能够解决掉这些问题了，所以它是非常的简单，非常的好用嘛。对，好，那么有一些观众朋友们可能会问哦，哎，这样如果它没有水的时候，这时候要怎么办呢？啊，我们这个新时代的这个速热机哦，它除了温度可以做选择以外啦，最重要它还有一个安全的设计。好像该很多新手妈妈她一定会担心，万一我的小朋友啊，比如说他可能到两岁三岁开始会爬的时候，会爬走，对，会走会爬的时候，他是非常的顽皮的，对，所以这时候呢你不知道他一担心，有些新手妈妈可能他担心说万一他不小心去按到的时候是怎么办的，对，所以这一个的话呢它是有两个功能哦，两个安全的设计的功能，什么功能呢？第一个它的这个安全设计是大家有没有看到这里有一个 lock 的那个红色的一个啊，这个是一个铜锁来的，所以只要五秒啊，不管你是解锁了过后呢，只要五秒的时间，它就会自动铜锁回去，所以你是非常用到非常的安心的啊。那么第二个本身的话哦，它是给什么？比如说有些人他比较健忘，还是比较不记得的，可能你的后面的这一个水哦已经没有了，但是这个时候怎么办？啊，还有些人他就不知道，他就去按了过后呢，那个机器就开始又在沸腾了。所以这里做一个稍微的简单示范给大家知道啊，比如说我把这个水，可能我倒深一点点 ，OK， 我倒深一点点水，我再把它放回进去里面。所以我这边做一个示范啊，比如说它出水出到一半，它开始没有水了，看到吗？它已经停下来了。所以这个时候的话呢，大家有没有听到它有两个提醒哦？第一个，它是会用声音来提醒大家水没有了。好，那么第二个的话呢，它会怎么样？它这里会显示一个 button 哦，所以这边再示范给大家看一下哦。啊，比如说你按到它没有了，啊，这时候它就有出一个 alarm， 红色的 alarm， 啊，这时候是提醒说它的水已经要 refill 进去了，所以这时候你只要加水就可以了啊。所以它，而且它是一个会有一个安全性的一个设计给大家哦。对，所以无论你是在安全上面其实是非常好 的，因为你不用担不用怕说小孩子啊爬上去啊跟你乱乱按的时候烧水不小心流出来哇，对，他就不会，他就有一个保护嘛，就保护家里使用的安全。好，所以这里的话呢还没有进入我们的主题哦，我们的七分钟的食谱的时候呢，大家记得啊，假如 OK， 你是刚刚进来的观众朋友们，你可以帮我们分享出去三个步骤，你可以赢取我们高达50令吉的一个一毛券哦。首先第一个 like 我们的 Facebook page， 然后第二个的话呢，你一定要把这个公开分享出去，第三个的话呢，你只要在以下留言 tag 三位朋友进来就可以了，就是这么的简单。好，所以我们最后的时候我们会抽取我们的幸运儿。好，这个就完成了，就是这么的简单啊。对，所以有没有朋友想要购买的？有没有观众朋友没有想要对这个台机开始有点兴趣的？大家可以留言让我们知道哦，想要，那么主播就会为你们争取更多的福利嘛。那稍微我们就会让大家知道说，诶，这个其实我们有做一些促销。好，是的，那大家可以留言让我们知道你是想要的，那我们才会跟你说有到底有什么福利。好，那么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跟大家介绍的就是我们的七分钟免开火，OK， 加上不插电的一个料理哦。所以为什么我们是要用这一个来做？那相信如果是昨天哦有看过我们这一个料理的观众朋友们呢，你就知道我们是用什么来制作的，就是我们的焖烧杯啦。那为什么要用焖烧杯呢？因为每一个家庭里面，你肯定会有一个焖烧杯，但是可能你对这个焖烧杯来说，哎，你不知道说它到底可以怎么做使用啊？因为一般上我们焖烧杯很多人都是只是泡一个咖啡啦，
泡一个茶啊、来喝罢了啊，他就不会说做其他的一些方式。那么这一个的话呢，我们今天会教大家，他除了只是说拿来放咖啡来喝、放麦肉来喝以外的话呢，它其实有很多功能的，很多功能、只是哎，大家可能没有去发觉。那么可能你有看到网络上有很多一些像焖烧杯的料理，但是你去，假如你尝试去做的话，你会发现一直失败，一直失败，好像做不到的。很多人讲，哎，这个原来是这么的难做。那我们今天教大家一个方法，大家只要记得这个方法就很容易做了。好，那首先的话呢，昨天我们做了一个正餐的料理哦，一个午餐或者是早餐哦。那今天我们比较特别，教我们的上班族做什么料理呢？对，昨天我们就有透露给大家知道了嘛，就是如果你有看我们昨天直播，你就知道今天我们将会教大家如何用焖烧杯去做一个养生的糖水。对啊，因为比如说像工作繁忙的时候哦，你要喝到一个糖水也好，或者是你想要喝到一些养生茶的哈、它是相当难的。那我们今天教大家一个很简单的方式，你不需要去煲，你不需要去煮，很简单的。OK， 所以这里的话呢，我们会有用到三个食材啦，有用到三个食材，有什么食材呢？第一个，这一个大家知道这是什么吗？这个就是我们的白木耳啦。好、白木耳，然后第二个食材呢就是我们的红枣，红枣 ，OK。第三个食材呢就是我们的这个枸杞呀、枸杞这个东西啊，所以只是用到三个食材就可以做出非常好喝、非常养生的一个糖水啦。所以我们的这个糖水是叫养生白木耳养颜糖水哦，它是有帮助大家养颜哦，所以女性可以多喝哦。这个好，那么接下来的话呢，给大家知道一下哦，因为相信可能很多一些观众朋友们觉得说，哎，可能像这种比较干的食材，它是不是真的是不用清洗啊？对，那其实这些东西呢，你反而你要去注意哦，因为有些东西真的是要清洗的，因为它的农药其实是非常高。对，所以我们现在就要做清洗的部分嘛，就给大家看一下。好，镜头可以移来这一边哦。所以我们会教大家，像这种比较干的食材，它要怎么去做这个清洗哦。好，所以同样的嘛，我们今天呢也会用我们这台 Nash 酷煮为大家做清洗，因为有看之前我们直播的就会非常明白，因为这个 Nash 酷煮呢是非常好用的。因为它跟外面的水机是完全不一样的哦，因为它是世界首创活氧环保滤水机，它是用生命水与活氧两个东西来结合在一起的，所以可以看一下它的后面有一个显示灯的。对，所以它当你看到这显示灯是蓝灯的时候呢，它就是我们的生命水功能，所以大家只是开水而已，自来水呢它就会进入我们的这个 Nash 酷煮，然后它经过处理之后呢，出来水就是生命水啦。所以生命水一般上，比如说像刚才我们跟介绍的，就是白木耳，相信有煮过的人都懂，白木耳是必须要浸泡的。可是浸泡，如果你是用自来水去做浸泡的啊，那个效果就非常的不好，因为自来水本身可能它没有降好啊，还是它不是很干净。有时政府停水来说很肮脏，可能大家会看你们家，哇，你靠这种水的时候，你就不敢去做浸泡等等。所以这个生命水的话呢，它就不会哦。OK， 所以还是大家要先做清洗先的 ，OK。清洗了之后呢，你就正多一次生命水就可以了。因为我们两个步骤就教大家，凡是你要清洗任何东西，我们都是先清洗再浸泡的。OK， 所以白木耳就是这样子。再来呢，我们就是什么枸杞跟这个红枣嘛。如果之前哈、大家有看过我们直播的话，你一定很明白，因为枸杞跟这个红枣呢，其实它的农药是非常高的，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的报道嘛。对不对？我们报道就有显示嘛。其实这些的农药都是非常，因为有些人就想到，哎，这些是健康的，买回来就不需要做清洗，直接放弃熬汤啊、做糖水啊等等。可是它就是非常的不好，所以一样是做清洗的。所以我们要怎么清洗？哎，农药东西你不可能只是单单用水来清洗而已，哪怕你是用干净的水也是不可以，因为它是不能去除农药的。所以你就要配合我们这个活氧的功能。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蓝灯就是生命水嘛。今天我按一下，它会变黄灯了 ，OK。所以我开水之后呢，大概是几秒钟，它水就像这样喷的一样。这个就是生命水跟活氧的结合，所以这时候它有一个很清新的味道。黄灯一般上我们来洗什么？我们可以拿来洗肉啊，洗海鲜啊，它可以帮你去除那些肉的异味，甚至帮你杀菌，还有降低肉类的激素哦。所以黄灯一般上我们洗肉跟洗海鲜类。那么今天我再按多两下 ，OK， 它会变成青色。青色的话呢，它的活氧浓度就比较高一点，就是给我们拿来洗蔬菜跟水果的农药，因为这些农药很多，所以大家一定好好的去做清洗。像这些我们以为不要清的东西，其他农药也是很高的，所以我们都是要拿来做清洗的。
所以同样的我们必须要清洗一轮先嘛。如果你有浸泡的话呢，其实是可以帮助那些农药啊去洗到是比较干净一点的哦。嗯，因为活氧就有这种功能，所以我们洗了我们的红枣之后呢，我们就装一些水来做浸泡嘛。然后再来呢就是这个枸杞，因为很多人很难想象枸杞的农是有农药的东西，因为只要大家没有去了解的话呢，其实很多东西我们都不知道，所以最重要就是把它洗干净。对，所以洗了之后呢，我们就要把水倒出来嘛，再装一个干净的水去做浸泡就好了。好，所以浸泡方面呢，一般上我们都是2到3分钟，它可以去除很好的这个农药。嗯，好，所以好了之后呢，我们就回到我们的前面。是的，好，就是这么的简单，大家明白吗？如果有不明白的观众朋友们哦，大家可以通过这个 WhatsApp link 让我们知道啊，你本身有什么样的一个疑问嘛？所以这个的话呢，白木耳的话呢，大家记得要拿去做这个泡发好了，只要是泡发好的话呢，就很简单哦。泡发好的白木耳，它就类似是这样子嘛。对啊，就是这样子的，就是属于是泡发好的。那么这些红枣啦，像这些橘子啦，都记得一定要清洗干净，因为非常很多一些朋友哦，一些很多人哦，他们都会忽略掉这些像这种比较干的这种食材嘛，通常都是随便抓了一把，稍微洗一下就开始做烹饪了。那大家记得一定要清洗干净哦。好，那么接下来我们教大家来做这一个料理啊，要怎么去做？很简单的，大家只需要一个焖烧杯。那么这里一个小贴士给大家知道啊，焖烧杯首先第一个的条件是你必须要选这种对密封式的，好，你不要选那种有的开盖的，那开盖的话呢它是不能够的，所以你要选择这种比较有密封式的焖烧杯，你就可以做出这种料理了啊，很简单的，一定要密封式的焖烧杯。好，那么第二个的话呢，大家记得这个口诀啊，这个、口诀就是331啊，记得吗？331啊，哦，不是教你去买字啊，所以这331的话呢，就是首先第一个3就是3分钟，再加上3分钟，再加上最后的1分钟，所以我们这个料理你只要用到7分钟就可以做出来了，很简单的。好，那么首先呢，3分钟是要来做什么呢？大家只需要让这个保温瓶哦有一个热度，所以大家可以选择最热的温度。好，对，那么你就按了。所以你要先让这个保温杯哦预热先，这个是必要的步骤啊。所以有很多观众朋友们，可能有时候你在线上有看到类似这种焖烧杯的食谱，你可能做出来，但是发现为什么它会失败呢？因为你可能少做了这个步骤。对，所以你的焖烧杯必须要预热的。所以比如说你已经有了热水在里面了，那怎么预热呢？很简单的，第二个步骤你只要把这个焖烧杯关起来，关紧它，然后你稍微摇晃它。摇晃它了过后呢，你就放这，让它等待一个3分钟先，让它本身里面已经很热了过后呢，过后你就把它倒掉。所以我们这边只是做一个示范给大家啦，所以我们会用快速的方式啊。对，好，那所以这个焖热是非常重要。第一个三分钟呢，就是焖热这个杯子。是的，所以当你的杯子已经烧了过后，烧开过后，热了过后呢，这个时候你就必须可以加入食材进去了。所以我们可以加入我们的白木耳，像这个白木耳哦，你可以跟它撕成块状也可以，如果你不要的话呢，你要分成一大整大片放进去都可以啦。只是说你撕成块状的话呢，过后你吃的时候就会比较方便，比较容易吃啦。好，那么红枣的话呢，你可以加稍微的少许的红枣进去，然后可以加一些枸杞进去，就是这么的简单。好，就是加了这三个材料进去就可以了。好，那么接下来的话呢，你就是放这个热水一样的，再放这个热水在里面。对，好，就是让它有第二次的闷热哦。它必须要这样子做。你做的食材够本身，你可能想要做一个类似别的一些好像福州薏米啊这些啊，全部都可以用这个方式来制作哦。它非常的简单，而且它很适合什么一个人的料理刚刚好。比如说有时候你可能上班啊，我们现在要吃午餐，要准备这些啊，你一个人它就刚刚好。好，那么你放了烧水进去了过后呢，很简单的，你也是一样刚刚的这个步骤哦。所以记得这个是第二个三分钟啊，把它密封了过后呢，就是稍微摇晃，给它的食材摇晃一下，然后再放住，让它焖多一个3分钟。所以大家重复一下这个步骤啊，首先第一个三分钟呢，主要是焖热这个焖烧杯，第二个三分钟呢是焖热里面的食材跟这个杯子一起3分钟。所以焖热好了过后呢，接下来大家要做些什么东西呢？很简单，把这个烧水倒掉。
我们就进行最后一个步骤。是的，啊、所以它是三三一，所以是很简单，所以总共是七分钟而已。对、嗯，所以你倒出来过后呢，你可以加入少许的冰糖啊、一些调味嘛，让它比较有可能一些甜度。甜 OK， 加入少许的冰糖了过后呢，你就才放最后一次的这个烧水。哦，记得啊，第二轮不要加调味料啊，要不然你倒完冰糖过后，你倒掉就没有了，你就没有了。好、哦，所以最后一个步骤就很简单。所以你放这个烧水的话呢，建议大家for 这种糖水的话呢，大家可以放大概八分满到九分满，不要放到太满哦。哦，好了过后呢，你就很简单的，你就是这样子 ，OK， 稍微就把它盖起来，好、哦，盖起来、嗯，盖起来过后呢，稍微让它摇晃就可以了。嗯、所以大家有没有听到？现在还是听到有这个刚才我放了这一个嘛冰糖啊冰糖的声音嘛，那等一下它稍微融了一下子过后呢，它就会没有这个声音了，对，哦，它就融为一体了。那这个糖水呢，要花多久的时间来焖热它呢？嗯、只需要大概两到三个小时就可以了，对，就是这么的简单，把所有的食材放完进去里面、嗯、就焖热它，这样子就可以了。大概两到三个小时，你就有的吃这个糖水了。对啊，所以我们这边的话呢，我们有一个已经是。完成品了、哦、对我们也已经完成品了，对，所以给大家知道一下啊、嗯、就是两三个小时过后，诶，它出来到底是会怎样的呢？对，所以这里的话呢、嗯、经过两三个小时，有没有看到它的颜色已经出来了啊？就是这么的简单了、哦、很像你外面买的糖水店买的糖水这样哦，对啊，所以这里我放上来让大家更加容易看得到。对的，就是这么的简单啊！我们的第一道料理就已经是完成了，这个就是我们的养生白木耳嘛，白木耳的养颜的一个糖水哦，所以它对女性来讲是非常非常的好哦、嗯、啊！因为昨天我们教了大家是正餐嘛，就是正餐够呢，如果你吃不饱，哎，你煮一些东西可能你会吃到腻，哎，这个糖水就非常适合大家，对，刚刚好。好，那么我们还有另外一个道食谱会教大家去制作哦。对，接下来我们会介绍另外一道哦，这个它就不是糖水，它是什么？是 OK， 它是养生菊花排毒茶。对对，因为我们说，哎，要喝的健康，甚至是可能要去除一些油腻啊什么，哎，我们就把这个焖烧的这个养生茶介绍给大家。是的，所以同样的，它用的材料呢，哎，这个用的材料就比较简单一点。对，我们会用的是甘草，还有最重要是菊花，因为我们是菊花茶来的，还有这个是金银花，金银花其实是排毒是。非常好的 ，OK， 有一个非常好的效果，所以我们同样的也会用焖烧杯的方式。是的，不过这些食材就比较简单，因为这些食材是不需要做清洗的。对，嗯，所以同样的，大家记得我们的步骤是什么？三三一。对，只要你记得这个步骤哦，什么都 OK。所以我们同样也是用焖烧杯，记得要用这种密封的，不要用盖的 ，OK。所以我们同样的嘛，我们也是装这个热水，是的，预热一个三分钟先。对。所以我们这里要当立问有说，诶，这个保温杯哦是非常的好用，对，只要你用过 Natural 保温杯，你就发现到说，诶，它的那个耐热的温度，耐热的那一个时间呢、啊、是非常的长久的，哦，它不会说，诶，你可能放一些热水进去里面、嗯、可能两个小时三个小时就开始变冷水了啊，那这个保温杯的话呢，它保热的这个温度哦，这个时间是可以长高达六到八个小时都没有问题的，对，好、哦，所以一样的，我们加入烧水过后呢，我们就摇一下 ，OK， 摇了之后呢，就放这，就是焖一个三分钟。嗯，对，好，所以我们 就给大家看一下、哦。是的 ，OK。所以当 Kimberly 就有说，哎，焖烧杯哦的保温时间有多久？就是六到八个小时，你开出来它还是很热的哦、嗯，它可以保温很长的一个时间啊，只要你用 Natch 的保温杯。嗯 ，Come True 有说看起来是很容易弄，真的是很容易弄化了啊。因为我们今天有分享口诀跟技巧给你哦，假如你是自己在家研究的话。它是一个很挑战的，你要花很多时间哦。我们昨天不是有教大家做粥吗、嗯？甚至我们有一些朋友已经成功了，他们就有拍照就给我们看哦。是的，对，所以好，第二个步骤我们就是加入食材嘛，所以我们就就很简单，就把所有的食材倒到去罢了。这个金银花 ，OK， 然后菊花 ，OK， 是的，还有就是我们放这个甘草嘛 ，OK， 放了之后呢，我们就同样的，我们再焖第二次的三分钟。是的，就是这么的简单呢、啊嗯。对。好，那个Summer On 有说，诶，平时我的白木耳都没有大这么大多，那你假如你的家里面有这个企鹅这个库存的话呢，你就可以用这个生命水来浸泡啊、嗯，你会发现到它的那个浸泡出来的那个白木耳哦是非常的大多，甚至说有时候你用这个香菇也可以、嗯、啊，香菇的话你用生命水来做浸泡，不用用烧水哦，用生命水浸泡就可以了，它会发到很大多的，嗯嗯，好，所以我们就是装了这热水过后呢，我们就会进入什么？
第二次的三分钟，对，同样的就是盖了盖之后呢，是我们再摇晃，对的，摇晃，对，是的 ，OK， 所以就是等第二次的三分钟，是的，所以很简单，就是这样子。所以你第二次的过后呢，待会我们会给大家看一下哦，那个完成品嘛，到底它是怎样子啊、嗯？好，所以就是焖完过后呢，我们就把水倒掉，是的。所以，刚才我们有一个利恩算还有问哦，那个焖烧杯的价钱是多少哦？待会我们会给你知道那个焖烧杯的价钱是多少哦。啊，我们有做一个促销焖烧杯，还有这一个的促销哦，所以我们会给大家知道说，这个焖烧杯跟这个三秒的速热机它到底是多少的促销哦？每种料理都是331，对吗？利恩算有问，是的，对啊，你每种料理你可以用331的方法来制作啊，比如说，你如果想要知道正餐的话，饭呐、面呐、要怎么去做的话呢，很简单的话呢，你可以看回我们昨天的这个直播啊，我们直播有教大家如何去做，也是根据这个331的这个步骤啊，这个口诀很简单，331就可以了。好，大家只要是这样子稍微放个烧水哦，就让它一个闷热嘛。那要闷热多久啊，令？OK， 这个茶的话呢，它就不需要这样久，因为糖水的话呢，你要比较久，让它的食材变成软。如果是茶的话呢，大概就是焖一个小时就可以了。是的，因为有时候我们在上班哦，现在比如说像天气比较炎热啦，可能你在公司上班，每次对着电脑啦，那么菊花它对我们的眼睛是非常的好，而且它也是能够帮助我们一个排毒嘛。对。好，那么这里我们因为时间上的关系哦，我们已经有准备好了这一个菊花跟这个金银花嘛，一起的。这一个所以大家用保温杯可以直接这样子饮用就可以了。我们这边会倒出来给大家看一下，所以它的颜色都是非常的漂亮，就已经出来了就是这么的简单哦，大家就能够完成了这一个料理哦。对，这些步骤其实是很简单，是的。可是如果今天呢，你再配上我们这个最新时代的三秒速热的感觉就不一样。因为331，如果331我都叫你每三分钟你要煮一次热水的话呢，就觉得很麻烦。可是有这个热水就很方便，因为它不只是这个食材啦，凡是你想要调温度啦，还是家里小孩子都好啦，这个机器就做了，就它的那个效果就非常的好，无论你想要做什么都可以。好，所以我们接下来的话呢，我们也给大家知道哦，因为假如你有这台机器的话呢，它不但能够让你喝出健康，而且最重要是你可以用得安心哦，就是这么的简单。那么我们今天会有什么促销给大家呢？对，因为其实呢，相信大家可能都知道嘛，来临是什么节日？对，来临两个礼拜是什么节日？来临两个礼拜后就是我们的父亲节，是的。所以父亲节可能你不懂要送什么给爸爸还是什么？如果你发现你爸爸很喜欢喝茶的。这个机器呢其实就是非常好的礼物去给他们哦。是的，因为比如说像一些家庭哦，像我们的父母亲也好啊，他们都是有一定的年龄的。有时候他们不小心烫到的话，他们就不会说不会告诉我们啦。所以你有这台机器的话呢，它就很方便的能够解决大家的问题。对。所以今天的话呢，我们本身会有做这一个促销哦。这个三秒速热机的话呢，它的原价格是1288令吉，那么今天的话呢，我们会有一个折扣高达490令吉哦，大家听清楚哦，它的原价格是1288，我们有个折扣490令吉，所以这台热水机的话呢，它只需要798令吉，你就可以享有这个优惠了，你就可以把这样好的东西带回家。是的，那么我们的保温杯的话呢，那它也是有做这促销的，这么一个好的保温杯的话呢，它的价格就是98块，而98块你就能够享有这么好的一个保温杯了。我们保温杯有两个颜色，有蓝色，有青色哦。好，所以那么的话呢，接下来的话呢，大家记得，如果对这个热水机三秒速热机有兴趣的话，或者是对这个保温杯有兴趣的话呢，大家可以通过以下的 WhatsApp link 哦、，WhatsApp link 哦，去按 click 进去里面，然后你可以留言798。或者是留言98+1，我们的小编就会尽快的回复你们了。好，所以呢，接下来就是我们的重头戏了嘛。是的，今天的重头戏就是我们的 Lucky Draw。对，所以我们的 Lucky Draw 是这边。好，所以今天你会不会是我们幸运儿呢？所以我们会抽出三个幸运儿先嘛，就是是的，赢我们这个价值高达50块钱的一包券嘛。是的。所以这时候大家记得给我们多一点爱心啊，因为可能你按越多，我们的帮你的手气就越好。对对，好，所以我先抽取第一个啊，我们的幸运儿，第一个是谁呢？就是我们的这一个 Edmund。
有看到吗？看到吗？啊 ，Edmund 就是你啦，恭喜你，恭喜！所以 Edmund 记得在四点前 WhatsApp 我们哦，所以我们的小编就会send 你这个 e-voucher， 所以这个 e-voucher 是可以用在我们的任何一个产品身上跟这个服务啦。好，那么我们的第二位幸运儿是、啊、第二个就是我抽啦，对，啊、所以第二个是我们的。HL Chong， 对 ，HL Chong 哦，对，恭喜你哦，恭喜 HL Chong， 对，记得四点前要 PM 我们，是好，所以我们抽取我们的最后一位幸运儿、啊，就是我们的 Lim Bing Ho， 恭喜你啦，对啊 ，Lim Bing Ho， 所以记得在四点前一定要 PM 我们 WhatsApp 我们哦，对，啊、那么我们就的小编就会尽快send 这个一毛券给你啦，对，所以首先恭喜我们三个幸运儿吧、嗯，是的，对，没有抽到也不用紧哦，如果你有。看我们直播的话呢，你还是有机会赢取的。对，是的。好，所以非常谢谢大家来参与我们的这一次的这个直播嘛，所以真的是非常谢谢大家抽取这个宝贵的时间来和我们一起学习哦。那么今天的话呢，大家记得留守我们下个星期六四点哦，下个星期六四点我们是有一个英文班的。好，大家听清楚啊！下个星期六四点是一个英文的一个直播嘛？对啊，英文的一个直播。所以，哎，如果你身边的朋友可能是有族同胞啊，或者是他可能不会华语的，那你可以叫他来看我们的英文的直播啊。那么，我们英文直播也会教大家很多关于这些养生的知识，跟如何用这个正确用使用了我们的产品的一些功能呢、啊？对，好，所以给生命一个机会和 Next 生命水，谢谢大家，我们下个星期见，下个星期见哦，拜拜。